当我们听到国际歌熟悉的旋律，眼前怎能不浮现出人类揭开的一个崭新的世界？每当我们唱起国际歌战斗的誓言，心中怎能不升腾起信念的熊熊火炬？当饥寒交迫的奴隶从心底发出觉醒的呼唤，一个多世纪的风暴潮汐传送着英特纳雄奈尔的真理。当奴隶砸碎枷锁，成为自己的主人，一代代革命者前赴后继，浴血奋战，一步步把理想变成现实。血与火的战歌铸成了历史的回音壁，情与爱的诗篇播撒在生养我们的大地。近代革命歌曲的先河，在国际歌的影响下，从塞纳河畔到伏尔加，从莱茵河边到黄河长江，从欧罗巴到三大洋，数以千万计的革命歌曲响彻在历史前进的洪流之中。今年10月10日，
是国际歌中文翻译者之一，无产阶级文化战士国际著名诗人萧三同志诞辰100周年。在他丰硕的历史功绩中，由他主编的革命烈士诗抄给后代留下了一笔无价的精神财富，在人民心中耸立起一座光照千秋的历史丰碑。革命烈士是特殊材料构成的人，然而他们又都是平凡的血肉之躯。他们是铁血考验面前的英雄，也是情怀真挚丰富坦荡高尚的人。他们眷恋生命的绿荫，一生都在追寻生命的真谛。他们也钟爱鸟语花香，更赞美光明的太阳。在这世纪之交的时刻，我们在这里举办国际歌及革命烈士诗抄朗诵演唱晚会，我们告慰先烈的千言万语凝聚成的心声是：我们没有忘记，我们将永远铭记。我爱花，我爱洋溢着青春活力的花，带着双目迎接朝霞，不怕严寒，不怕黑暗，最美丽的花在漆黑的冬夜里开放。它是不怕风暴的呀。花苞虽然被摧残了，但是更多的更多的花在新生。一朵花虽然凋谢了，但是更多的花将要开放，因为它已经化成了花的种子。花是永生的呀，我爱花，我爱顽强的倔强的花。花是无所不在的，肥沃的地方有花，贫瘠的地方也有花，在以太里有无限电波交织的美丽的花，在一切的上面有我们理想的崇高的花。我爱花，我愿为祖国化作一朵绚丽的血红的花。目前的中国固然是艰难。